今天呢，收获很多。走吧，我请客。请客就不必了吧，我又不是帮你。他又惹你生气了？惹没惹我，他自己心里清。费小荣，哎，这哪儿来的？路上捡的。这可不是个共享单车啊，肯定贵。我告诉你，他不是没钱了吗？不会是偷的吧？好了，你记得我有块表吗？你爷爷留给你的那块。我把它卖了，买了这个。环保又健身，而且还留了一些钱，可以支撑一段时间。他有钱还住林沃家，要不要脸呀？你信不信？林沃现在肯定会回他一句：“你不是说过那块表对你很重要，你一直舍不得才留到现在吗？”你不是说那块手表对你很重要吗？所以你一直舍不得才留到现在。接下来，这个不要脸的肯定会回一句：“哎，我也不想天天白吃白喝，总得做点什么吧。”可我不想白吃白喝，总要做点什么吧。哎，魏小荣，你的学历是很高的，其实达到了很多企业的用人标准，但是你的年龄有点小，又没有经验，这是你的一个小小的短板。但我相信一定会有慧眼识珠的老板喜欢你的，好吗？不要太着急了。相信你。哎，这不要脸啊，这表情拿捏也太到位了吧。不是，你现在是面临大敌了。既然你有人来接的话，我先回去了。高山，你怎么能不战而退呢？又是这个臭，一点诚意都没有。别走那么快嘛，你真生气了？我帮我个忙。行，你说。运石的案子，我想到让孙离点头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你知道公司的人都有健身的习惯吗？当然，大家都喜欢上班之前先运动一下。我还要做一个方案，明天的晨练的时候你帮我去一趟，我需要你。你去哪儿啊？我陪你吧。不用了，我晚上约了孙表姐谈事儿，她马上就到了，我跟她一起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啊？还不确定呢，得把事情谈妥了。那等你回来我们一起去海边，今天对我来说是个特别重要的日子，你就当送我一个礼物吧。你生日吗？你答应我。那我要结束的早就一起，要是晚的话那就改天。哎，孙小姐到了，我先走了啊，拜拜。一定要来啊。哎呀，高山还真是奸诈呀，这么做杜飞肯定完蛋呐，想想我就神清气爽。